内务府送的，怎么可能？谁给你的胆子？ 怎么还不回来呀？都这么晚了，再不回来我可要回去睡了。我都困了。先生，漕运那边有新消息，这次的帆船不是意外，是人为。你觉得这次帆船谁获利最大？私船一帆私价必涨，自然是手里有私的人最得利。薛家手里也有私，依你之见，他会希望这船翻吗？不会。 私设漕运乃是大罪，且漕运看的是长久之利，只有不为人知方能长久。他没必要为了一次暴利杀鸡取卵呀。可薛家的船一向难以探查，莫非是？最大的可能就是薛远内部出了问题。有人着急赚钱，瞒着薛家凿了船，想以此哄抬私价。薛远应该也知道此事了。你去告诉刀琴，务必抢在薛远之前找到这个人。 让他做我们的人证。别杀我！我再也不敢了。求国公饶过我，饶过我吧！来了，先生，怎么样？人都抓到了。 果如先生所料，是薛远手下一名丝绸商暗中凿的船，他近日生意出了问题，急需用钱填补漏洞，这才铤而走险。薛家果然派了人去灭口，杀手已被我们生擒。那丝绸商啊，眼见薛远要杀他，为求保命，倒戈了。对于薛家有关的一切，供认不讳。难怪你叫他们先不要动手抓人，而是等着薛家那边先动手。如此，既实实在在的抓住了薛家的杀手，又彻底拿捏住了那些丝绸商。 谢娟啊，谢娟，换惠谋算人心呐、啊。游方银呢？查清了吗？查是查了，只不过……哎呀，你怎么也学会吞吞吐吐了？说呀。游三姑娘身世凄苦，不常出府，身边关系简单，也没有朋友。此前也不曾接触过生意之事，近来唯一的异常是游府重阳宴那日，她受恶仆欺辱，被一人所救。所救？何人？ 前几日幽皇馆外，吴暗中护卫先生时，曾见他与江二姑娘相见密谈，而救他的人，也正是江二姑娘。那正是江雪凝买琴那日，也是游方隐买私之前。谢娟，这江二姑娘不简单。江雪凝跟丝绸商有什么关系？并未查到有任何关系。 将此案的人证物证不留痕迹的交给刑部，先前逆党一案，刑部迟迟没有进展，该立些功了，否则压不住刑武卫。但事关薛家，陈英敢接吗？陈英能到今天这个位置，算是个聪明人。该怎么做，他自有考量。是。那江雪凝呢？ 先生为何只敢信凡事皆有预谋，却不敢信真有误打误撞呢？是不是因为先生习惯了防备？到底是什么让先生竖起如此盾甲？和你说的那个秘密有关吗？问出来了，说是误打误撞，你信了？没理由不信。 好一个误打误撞啊！你知不知道，今天一早私家大整？那又如何？哎，你没趁机让他把手里边的丝都转给我，哎，我再倒一手，我还能装不少？吕兆尹，你是没别的事儿可以做了吗？工一成人在哪儿，在做什么，都查清楚了是吗？有这闲工夫，也不知道干点正事儿。 难怪当年乡试会试殿试，事事都是第二名。
不起啊！你没事好了，那写我名字干什么？交钱了吗你？内务府送的，怎么可能？是啊，我也觉得有蹊跷。咱们在内务府是有人手布家，可并未下过此事的令啊。这300忠魂的案子又是朝廷的禁忌，谁能有这么大胆子激怒太后？这么做又是为了什么呢？如今宫一城还在京中盘桓，因这深思的案件，沈郎还停了薛远的职。如今这京中一片太平，他自然是坐不住了。哎呀，那这下完了，他在宫中行事用的肯定是咱们这一脉的人，那要这样查下去，岂不是会查到咱们头上？先生，不好了，宫里传召让您即刻入宫。谢大人来了，里面请，圣上正等着您呢。圣上深夜传召，可有急事？今日内务府有人假借朕的名义将此物献给太后，太后心急突发，眼下太医院的人皆去问诊。内务府中居然混入了平南王的人。谢卿安置，这是平南王的手段。300忠魂案乃是大前之伤，除却平南王此等反贼，臣实在想不到还会有何人做此事。谢卿说的有理，可是这平南王远在江南，怎能将手伸到皇城之内？这恰恰说明他们的手已经伸至宫中了。这段时日京中频频出现逆党作乱，却只是做些刺杀之流的小把戏。如今看来，他们这是为了声东击西，用逆党刺杀来掩盖他们在宫中的行径。难怪前段时间信武威跟刑部百般搜查却没有结果，原来都只是障眼法。竟是如此，这老匹夫用心果然险恶，非百死难解之咎。圣上，平南王此举是为了惹得京中大乱，动摇我朝之根本。这玉如意案要查，但不能大张旗鼓的查，否则动摇人心，恰是中了乱党下怀。不错，朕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德清如此，朕心甚慰。你也早些回去休息吧。风声这么紧，先生还要去宫里上课吗？昨日您已暂且化解了圣上的怀疑，不用如此担心吧。化解只是暂时的，只有表面上一如既往不动声色，才不会露出马脚。而且昨日内务府查了一夜，只怕我们的人已经出事了，所以无论如何我得给他们传个消息才是。先生一人入宫，一定要小心。放心，我让刀琴去追查宫一城的下落，让吕显盯着薛家跟燕家。你这边有任何消息，务必第一时间告诉我。是。谢某知道，诸位姑娘，包括长公主殿下在内，都对琴有所了解，但谢某希望大家将往日所学全部忘掉，从头来过。情道不易，有失其难更甚于读书。所谓三年小成，五年中成，七年大成者，乃以数论。然则学情是道，有了道方能称得上有成。你等年岁不大，半年的时光谢某师也教不了什么，但若能得其皮毛，略通其术，也算不差。先生说的这样难，那你学了多少年琴，现在算是什么境界呀？谢某自4岁开始学琴，
如今勉强算是摸着门槛吧。那得学了有20多年，这才小成。我算愚钝的，诸位若是天资聪慧，有灵性，用不了这么久。秦道，坐有规法。您二姑娘这坐姿倒是挺规范的。先生谬赞了。秦道是一把好琴。弹一段高山吟，让我看看你的指法。高山吟？梅花弄一刻。先生见谅，学生不善弹琴。照本宣科总会吧。够了。做的这般架势却弹成如此模样，宁儿，你是完全没学过是吗？不是先生说的吗？全当自己没学过，从头再来，重新开始。只可惜这把好琴落在你的手里。那要不我换一张猎琴？江雪宁，往日只知你顽劣，没想到如此不成器，还不出去！我站到下课，不许偷懒。此曲通篇相应，讲究的是每一句的句末都要一散一按。你弹的时候弦按得太紧了，需要再放松一些。有什么问题吗？那你为何不起来？是学生莽撞，还好琴没事。知道就好。小猫啊，好生可爱。先生，你快看，先生，你看，谁给你的胆子？我叫你过来是学琴，不是玩乐。你若明天还弹不好，就别再来上课了。
滚回去！先生，怎么样？宫中人手折损过半，余下的皆不敢妄动。到底怎么一回事？是那宫仪先生，他假借了您的名义，调动了宫中许多人手，将那玉如意避开层层查验，送入了内务府中。只因宫中之人皆是单线相连，待小人发现之时，已是晚了。果然是他。昨日黄公公查验了内务府的账册，虽说没能发现我们的实证，但却发现了先生入宫教课的时间有所不妥。小人唯恐先生遭致算计，只好冒险在御书房外提醒。没事，你做得很好。只是如今宫中风声紧，这御书房恐怕是待不下去了。你找个机会调去别处吧。是。出身高门，却肯委身寒门。雪中送炭，从不落井下石。既不势利，且还重诺。长哲，你眼中的姚熙，怎么看都是极好的姑娘吧？你会答应这门亲事吗？哎呀，怎么又是你啊？你怎么又跑出来了？还敢在谢少师门前胡闹，你不要命啦？嗯，看来你也和我一样，明知不可为，却管不住自己的心。嗯，玉如意之事，你们不必再插手，也不用再冒险过来找我了。玉如意，这也与他有关？可是。如今定国公已经有所察觉，若是没有我等相助，先生在宫中无妨，我自有办法。当初将你们从金陵救出来，不是为了让你们送死的。从今往后，你再不必为旁人效力，只做这深宫里面一名小太监便是。是。还有一事，小人从宫仪城所派之人口中得知，他们做那玉如意之事，是为了嫁祸燕家，有不臣之心。明白了，回去吧，小心被人瞧见了。是。